记者蔡宗宪屏东报道，度过业绩强队优异的农历年连假，坏消息不断的垦丁旅游业又传出有老字号中街旅店下架消息，民众致电订房时，房客也都转移到关系企业，当地观光业者不禁大叹春天那 A 阵的寒。传出下架的旅店月牙泉 Philip 度假村已贴出内部整修暂停营业公告，经当地大型旅游网站及产业联盟人员证实后，也有不少民众前往抢购拍卖的内部设备，游客致电订春娜假期的房间，柜台受访也坦诚暂时无营业，并介绍房客至另一家关系企业饭店。这家位在恒春郊区的旅店，极盛时期有高达100间以上的客房及 Villa， 中国客来台高峰时，加上大量国旅游客，生意曾相当不错。下架消息也让许多恒春郊区旅宿感受到经营危机。对于这段时间的垦丁观光困境，平县长潘孟安日前南下垦丁观光业者春酒时也提到，廉价航空带来旅游形态改变，市场萎缩情况下，恒春半岛旅宿容量却不断增加。去年就辅导400多家民宿合法，县府除了与业者座谈找问题，到国外办旅展，也与日本近铁集团合作取经，商谈台日旅馆服务研修合作，带回日方专注细节的服务经营理念，盼国内外旅客到屏东旅游有更深刻的感动。